最近下雨天，可以让小朋友带这个去，然后还有反光条。反光条呢，就是你照灯啊会反射，我们测试一下。有没有反光条？照灯会发光。珠包防尘套，它的这个套子是蛮大的，在那个珠包都套得下，有没有套起来？有在登山的朋友也可以买。登山你有背包有没有？你可以用这个买这个防雨套，把它罩起来，你的背包就不会湿掉。拉杆式书包，然后你在拉的同时，你穿了雨衣，你又想怕你的书包淋湿，你就买一个这个，把你的书包套起来。OK 的，好，套起来了。这个下面也可以套，因为它轮子要拉嘛，套得到，套起来了。